我小时候还是短跑队的呢，我爆发力很强。走出空调，我们一起动起来，一起变美丽。下次带我们小浪花来见你哦。Good morning。Good morning。老婆啊，这鞋都买了，今天是不是得去兑现60米的承诺了？哎呀，中。刚好咱俩休息啊。行。稍微喝一点奶昔，咱们就出发。行，好吧。今天就陪你跑。到时候试试你的新鞋，传上它。来。出门前刚好给家里通个风。这一天浪哥身上的毛啊，哪天趁他睡着了，我必须给他刮完。腿毛。老婆，快来吃。好了。来了。人家不都空腹有氧吗？你这咋还吃上了？咱俩不是饿了吗？稍微吃一点，不然过去低血糖了。咱一跑。那你说的也有道理，我也吃。就吃这一点点。2个人吃一饭。酱油片留给我。不是。小虫。太甜了。牛油果真的一点都不腻，好好吃。出去跑步先涂个防晒，外面太晒了。老婆，现在这装备挺全乎啊，今天看能不能超过60米。那我主要为了陪你嘛，60米也太小瞧我了吧？好，那就往100米走。加油！这下面都是人家种的菜、种的花。Hello， 老黄牛，大黑牛。啊？这里还有老黄牛。小黄牛。稍微热个身，就可以开始跑步了。可以。把咱的车钥匙装好，免得回来车不开。美心的这个身材比例其实是运动员的，但是呢，一点都没有运动细胞啊。好给激活激活。老公，我这主要是来陪你，你也帅的，大家都说你瘦了帅，说哎那个瘦的时候真帅，咱重新给他瘦回去，帅回去。中，我努力。你一天就陪着我啊，这也是我给咱俩购置这个装备的初心。行，你就想让陪你一起。胳膊往前甩。我这高中的袜子不行啊，掉到脚后跟了都。你的这个对袜子质量的要求有点高，跨越这么多年，你还希望人家保持弹性。热身怎么样？要不开始吧？开始啊！我肯定能跑过去。哎呀，有信心啊！3公里啊，15分钟。可以。好吧。好。准备开始。美心日记的第1次双人跑开始。已经要蓄势待发。走。刚开始速度不要保持太快，你先慢跑，你还没有完全热开。好。你别看我这样，老公，现在不运动。我小时候还是短跑队的呢，我爆发力很强。那时候天天，下午第4节课就练体育，然后去我们体育场比赛。然后到现在60米都是难度。脚没练了吗？跑姿还可以，保持。这还真的跑得比我快，在我前面。家人们，有跑步的大神可以给指导一下跑姿，我看着目前还可以。加油！跑步就是坚持，刚开始你的速度咬的稍微有点快，因为你刚开始跑你不觉得累。坚持坚持。老婆，你现在已经跑了1.7公里了，你再坚持一下就跑2公里，加油啊！很不错，今天第1次跑，跑得可以，心率是146，保持的不错，你的节奏一直很好，是吧？挺快的啊，是挺稳的。哇，
看你的汗出的。你都没咋出汗。我没咋出汗，身上干干的。哎呀，保持的可好。我想出汗。一会儿咱再跑1公里呢。行，行不行？第2个1公里啊。开始。走。我们和奶奶睡觉觉呢。睡吧。睡吧，宝。困了。困了。这不开就睡觉觉。下次带我们小浪花来见你哦。他记下的。下次带小浪花来见你。他问他的朋友小浪花是谁？他朋友说正顾着吃饭呢，谁知道小浪花是谁？快吃饭吧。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，它永远不会堵车。看那个位置是新盖的一个妇幼医院，离我们家好近呀。下一次生宝宝，我直接就来这儿就行了。咱俩准备去吃个粉汤，结果电动车没电了。还是没上厂店吧？这会儿再买菜做太晚了。行，主要咱俩在那儿跟小浪花视频了好长时间。对，走了。小儿子。哎呀，小儿子呀。砍一个椰子带着。这个是文昌的椰子。哎呀，他说这个水老多了，可以倒2杯的。这个确实好重。你尝尝是不是清甜？可以啊。跑完步来个椰子，哇，绝配！真好，走。阿婆，还能煮粉汤吗？有。那就1个粉汤，1个意面汤加蛋。好。我们的意面汤、粉汤来了，老板娘亲自做的，今天是谢谢。要不叫粉吗？就只要辣椒。辣椒就够了。这碗是粉。谢谢。看一下啊，这是我的这是你的粉汤，这是我的意面汤。哇，都给咱们俩加量了，我发现。也是。好丰富啊！这是我的粉汤。开吃。在海南的生活就这么惬意啊！吃这其实很健康。对。有青菜，有鸡蛋，还有海鲜，是不是？你想，在一个富养的环境下跑完步，然后呢，再喝个椰子，过来再吃个粉汤意面汤。You say？ 看看我们这原生态的就餐环境，大树底下。大家都很好奇，为什么我们2个每天都这么开心，然后觉得我们俩几乎是不吵架的。我觉得最大的秘籍应该是我们俩都是一个特别懂得知足的人。我们可能生活的不是特别富裕，就正常生活吧，但是我们2个都觉得已经够了。父母身体健康，有个可爱的宝宝，我们2个感情依旧恩爱，是吧？如初吧，依旧如初。对，所以我们俩都会觉得好幸福啊！每天真的没有什么特别多烦恼的事情。对，烦恼的事情要2个人一起去解决。对。来点速度呗，老婆，我有点着急。都头了。行，就回去试试啊，这漱口水。行，把你的宝贝试试。这个，哇，家里挺凉快呀。对呀。真好，今天头放松的好。今天跑步不累吧？不累。我要直接把你那小的鞋刷了。是吗？谢谢。给大家展示一下我的神器，把浪哥的白鞋擦。今天你的鞋穿得干净哎，老公。今天去跑了1步嘛。擦要这样擦掉是吧？对，擦掉就行。看，还是很脏。厨房呀，一定要经常打扫，这样的话才不招虫子，不然的话每天做饭油污什么的，太能招虫了。上次写了一半，先纠正这个。基本信息基本都齐全了。对。
本来想着说我们打印完之后直接交到公司，但是我们下午2个人还忙了一点视频的事情，所以就没有时间去交。先去打印吧啊，老公。好。当我们赶过来之后，大门紧闭，咚。慢点。现在赶我准备给他老退了。嗯。不要，你说呢 ？Hello， 哎 ，Hello。你走了之后，你把门给关上，好吧？把门给关上。嗯，关上，关上。你往前面再爬一点，门就关上了。把门关上，把门来关上，把这门关上。谁来了呀？谁出来了呀？哎呀，小老妈来了。你把门给小姨关上嘛。进我那里，快去。哎，这那个，这那个，不会操作哈。嗯。进，爬到进围栏里去。哎，进去了，越过栏了。哎，关门呢。你往哪儿去了？你往哪儿去了，宝宝？老，又爬走了。嘿嘿嘿嘿。